没想到这沙滩全是蚊子啊！哇，还想跑？跑了！哇，鲨鱼，下面还有条，哇，2条啊，走了！小北快过来！来了，打起来！来，拦住这边，拦住这边！拦住！我操！快！刚跑了。先回去啊！今天收获还不错，走吧。这个时间呢，我打算用废弃的浮球来制作一个螃蟹陷阱，先把我们的泡沫回弹板给它放进去，再用这3根竹芯呢给它固定起来，再用这个竹片呢作为回弹板的负重，再配一些螃蟹爱吃的野菜，我们的陷阱呢就已经做好了。现在给它放到螃蟹经常出没的地方去，就把我们的陷阱呢放在这里。上次小北在这边抓螃蟹的时候，在洞里面呢进去了好几只螃蟹，今天呢就在它必经之路给它埋一个陷阱。我们的这个螃蟹陷阱呢就已经做好了，只要它一出来呀，就有免费的午餐吃了。没想到啊，这上面还有个螺，哇，全是海胆。像这种海葡萄也是第一次见啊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吃。这潮水刚退啊，礁石区就好像被揭开了一层神秘的面纱一样，全是宝藏。还有这种海星啊，真的是特别的多。像这种被搁浅的鱼，无疑就成了螃蟹的美食。这种低洼水潭里面呢，藏匿着很多的小鱼，我徒手就能抓到好几条。一条乌头，哎呀，又跑了。这里螃蟹太多了，但是根本就抓不着。我打算呢，利用这些废弃的瓶子制作一个螃蟹陷阱，陷阱就放在这洞口，你看这一圈都是，给它铺一条路过来，再把这个触了的墨鱼拿来做诱饵，在这里。抓了一只大螃蟹，大家伙。没想到在红树林的物资还是挺多，我们还要在末日物资匮乏的情况下撑够33天。要防的可不止感染者，这种户外生存的呀，收集物资啊非常的重要。哇，收了！哇，还想跑，抓住了！这么大一条石斑。哇，这么大！小北也在岛的周边发现了不少的恶魔果实以及不少的螃蟹。这螃蟹都喜欢躲藏在这枯树枝里面，给它弄出来。没想到下点小雨，连这些全部出来了。哇！今天可是大丰收啊！哎呀，老板快来，熟了，准备开吃了。哇，海胆是能加，肉就是多。没想到来到一个新的岛屿，这一片的海域啊，会有这么多的海货。不过最满意的还是这个，打到一个应该有5、6斤的一个大墨鱼啊！想到啊，第一天上岛啊，就打到这么多海鲜，接下来呀就有口福了，先带回去。今天呢，我打算把这修复好的笼子全部放到红树林去，因为这里的螃蟹洞啊实在是太深了，抓起来也特别费劲，就把我们修复好的笼子放在螃蟹的必经之路，这里也给它放一个。接下来呀就交给时间了。终于好了。哇！再来个8爪鱼。